啊，啊，后面我忘了，少了一个，一共四个，哦，一个四个是吧？对，对对，我忘了，那就再来一遍吧。那，Sorry， 昨天拼了卡到现在我才取。前天见面的女孩都说我有个好身体，过了那么久我才知道白纸是我生命，就让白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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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破开古风钉。喂，喝多了就去买瓶解酒药，望向隔壁的卡座，我对他马子吹口哨，我的腰里别着蝴蝶刀和茅台对尖叫，我是喝酒去最摇的 rap， 别说不知道。看来确实是很，看来确实是很少学啊。你会上小城夏天吗？不会啊，我不会不会。你唱唱小城夏天试试。小城夏天，对，橘黄色的跟什么海平线，就那个歌。小城，我好像就听过中间，哎，其他没听过哎。你听听，夏天，你试试，你跟一跟，你学一学，没问题的。然后呢？他改词吗？直接怼进去。啊？那。橘黄色的日落什么在海平线，夜色慢慢推开，露出星光点点。我听着耳机中却对对对，从等你下课到手写的错。跟不上哎，我不会啊，挺好，第一次听，就第一次听。Sorry， 昨天拼了卡座，现在我才起。前天见面的女孩都说我有个好身体，过了那么久我才知道酒精是我生命，就那酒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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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祸害脑神经啊！喂，喝多了去买瓶解酒药，望向隔壁的卡座，我对他马子吹口哨，我的腰里别着蝴蝶刀和茅台对尖叫，我是喝酒借醉摇的 rapper， 别说不知道。哦哦哦哦我的小城夏天陪你遇见浪，傍晚风吹过耳畔，你显得很好看，微醺的傍晚时间过很慢。我的小城夏天遇见了另一半，这座城市有我的思念和喜欢，闷热的季节因你而梦幻。记住了吗？能尝试一下吗？这是同一首歌吗？对啊，听不出来吗？呀，你觉得很违和吗？那再来一遍。好像很违和。Sorry， 昨天拼了卡座，现在我才起。前天见面的女孩都说我有个好身体，过了那么久我才知道酒精是我生命，就像酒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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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祸害脑神经啊！喂，喝多了去买瓶解酒药，望向隔壁的卡座，我对他马子吹口哨，我的腰里别着蝴蝶刀和茅台对尖叫，我是喝酒借醉摇的 rapper， 别说不知道。哦哦哦哦我的小城夏天陪你遇见浪漫，晚风吹过耳畔，你显得很好看，微醺的傍晚时间过很慢。我的小城夏天遇见了另一半，这座城市有我的思念和喜欢，闷热的季节因你而梦幻。Sorry， 昨天拼了卡座，现在我才起。前天见面的女孩都说我有个好身体，过了那么久我才知道酒精是我生命，就让酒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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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祸害脑神经。会了吗？不会。学学都教你了，必须手教你了，必须学必须学必须
必须。大家说怎么感谢我？我把老板，我把老板招过来了，对不对？啊、我又用了短短的，我去工作了一分钟。OK， 来学学学学，加油啊！现学啊！你可以把两首歌都学一下，然后综合起来，综合起来再学一下。嗯，加油！我的一首歌我都没搞定，我两首一起。那你先学那个真的没喝多。嗯，也对，有道理有道理。这个还好好一点点，真的没喝多。是不是？我把老板给召唤过来了，大家怎么感激我？可以吧？有没有一套？开玩笑，什么事情在我的小脑子里转一转，他就来了。OK， 这个下一位接班的同学怎么还没到啊？稍等一下，我扣一下，问一下。问下一个接班的小伙伴到了没，然后扣下大娘。啊，算了，他人家在上班，我不好意思说。这个来一遍，我就只会念前面的这个部分，就好像只要把这个学会就可以了，是吧 ？Sorry， 昨天拼了卡座，好学啊，我应该学会了。啊，我进都进不掉，我进都进不了。Sorry， 昨天拼了卡到现在我才起，前天见面的女孩都说我有个好身体，过了那么久我才知道酒精是我生命，就让酒精祸害脑神经。喂，喝多了去买瓶解酒药，忘上了什么我得哎呀不跟不上了，果然还听少了，多听两遍应该差不多了呀。这个时间过得真快啊，时间过得真快啊，这一下哇唱了那么久歌了我。没有，我刚刚在和我的一个老伙计在 battle。 对，大家好，我其实是个 rapper， 我还听小陈夏天吧。刚刚什么喝的酒精的的的的的，我忘词儿了。哎呀，我全忘了。哎，忘完了。记性不太好，不知道为什么。今晚不去了，我准备休息了，明天我要早起，所以我得早点休息了，然后，小主和老板学的是吗？哎，小主也会的吗？我很好奇，那我去搜一下小主的，我看老板是怎么把他带会的。真有啊，小主也会了，小主第一个，真的吗？那我好奇了，那我去搜一下，我去看看。
乐乐，子乐吗？子乐也会啊，子乐都会了，子乐唱了快两个小时，还有酱酱也会，这么快，大白也会，好了，我懂了。哦 ，OK OK， 然后然后我就先到这儿了。那我这边要准备下了，然后对我要早一点休息，因为这老是有点不太舒服。好的好的，灰灰，欢迎大家。希望大家然后度过一个愉快的夜晚，明天新的一周，好好加油，拜拜拜拜拜拜，我们明天见，明天见。